光线自抹介质射入假介质的时候，假如入射角为30度，那折射角为45度。那现在问你，假如该介质一样，同样由上面那个该介质进入相同的入射角到乙介质的，好，要弄清楚它的意思哦。也就是同样是在这个抹介质入射角也是30度，可是现在是跑到哪边去？乙那边去的。结果呢，跑出来的时候，这个乙的折射角为60度，乙的折射角为60。问你，甲对乙的相对折射率是多少？好，其实，在光学我们这一部分比较少这样考出说相对折射率的问题了哈。不过我们有跟你讲哦，什么叫相对折射率？就是甲的折射率去除以怎么样乙的折射率。所以人家问你这个，人家问的甲对乙的折射率 ，OK， 就是后面是甲的去除以乙的，我们这个叫做甲对乙的折射率。你只要记得这个就好了。这个前面符号的，我们表达上是这样写啊。甲是后面的，相对于前面的去除。好，那当然你怎么得到这个值，就有点说我把乙的折射求出来，甲的折射求出来，然后把甲的去除以乙的嘛。那你怎么知道甲的折射率？来，依照它前面的条件，有两种情况。第一种情况，你这个不知道介质，某一个介质跑到甲 ，OK， 题目要懂读懂哦。看它怎么样，这个是一个界面，你的光线入过来的时候，入射角是30度，是这里是30度。结果呢，到这里的时候，折射角是多少？这偏折这里是多少？是不是45度 ？OK， 好，那你可以想了，我这甲是抹介质，他没有跟我说抹介质折射率多少，没有。但是他这 是不是他求的是 N 甲的这个介质？这是第一种情况。好，第二种情况，抹介质跑到乙介质，来怎么样？由该抹介质还是一样同样抹介质，只是现在是跑到乙的，而且以相同入射角，刚刚是多少？30度，所以意思是表示这里的角度还是多少？是不是30度？结果这时候的折射角变多少？是不是60度 ？OK， 那一样，这是抹介质 N 抹，这个是 N 乙，那他要求的是这两个相除嘛？那你怎么办？给你这两种情况，你就依照我们这两种情况的施耐尔折射定律 ，N 1怎么样 ？sin 西塔1等于什么 ？N 2怎么样 ？sin 西塔2 ，N 1就是这个抹介质的乘以它入射角30度。假介质的45度，一样的情况，这是第一个。然后呢，接下来抹介质的一样，这时候一样 sin 多少？ 30 度会等于什么？乙介质的 sin 的多少？是不是60度？题目读懂要，接下来你要求的是目标在 N 甲除以 N 乙，有没有要求 N 某？没有嘛？那你从这个两个式子怎么求甲跟乙的比例呢？这两个消掉或相等或相除也可以，因为这个左手边是不是一样嘛？是不是？所以你这边就得到我的 N 甲 sin 的45度等于 N 乙 sin 的60度，所以你的 N 甲比 N 乙这个除过去，这个除过来就会等于 sin 的60度比上45度。依照三角函数的关系 ，sin 60度就等于二分之根号三， 45度就是等于二分之根号二。好，整理一下就得到我们的答案。这样有没有问题？